新北市政府公布外送平台业者管理自治条例，明定了平台业者呢，在外送员要工作之前，必须要为外送员来投保意外失能或是死亡保险，还有就是要实施相关的职能训练，让外送员的福利更加完备。新北市政府公布新北市外送平台业者管理自治条例，明定在新北登记营业或所属外送员在新北服务的平台业者，需有相关福利措施保障外送员权益。必须要对这些外送员提供3个小时的教育训练。那教育训练内容包含的食品安全、职业安全还有交通安全这3个部分。另外最重要的部分是说，在外送员从事外送服务之前，平台业者也必须要针对这些外送员在意外保险死亡的部分要提供300万元这样的一个保险。那另外针对于医疗实支实付的部分，也必须要提供必要的保险金额，以让外送员在遭遇到这些意外的时候能够有一些足够的保险的给付。目前外送员与平台业者间的劳固关系都是在事故发生后依个案情况认定，为了避免平台业者将成本转嫁到顾客身上，新北明定自治条例，在外送员跟平台业者未具劳固关系的前提之下，可能就没有办法受到劳动法令或是劳保保险相关的保护。因此我们新北市为了保障这些外送员的一些劳动的权益，所以透过这样的自治条例来规范平台业者必须要提供相关的保护措施还有书面文件，以保障这些外送员的劳动权益。外送员有机会跨县市服务，因此各直辖市陆续透过自治条例立法的方式，让双方的权利义务更加透明，避免争议，同时让新兴工作福利保障更加完备。